Hello， 大家好，我是 Master 周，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变形金刚玩具的测评。从本期开始的话呢，我们展开一个全新的系列，就是介绍一些新出品的变形金刚玩具。本期的话呢是第一期，咱们介绍的是泰坦回归系列里面的火炭这个角色。本个系列的英文名字的话叫做 Titan Returns， 它的英文名称的话呢是 Misfire。那么顺便说一下，咱们其实还有另外一系列节目是介绍老版的 G1 玩具，目标的话呢是100期节目，咱们也正在进行制作。那么为什么要展开一个全新的系列呢？因为就在前不久，我是在逛地摊的时候，以$35的价格收了整整9袋子的这样的玩具啊，那么是非常值的价格。这些玩具的话呢，我也是非常的喜欢。那么今天的话呢，进行一个介绍。首当其冲的第一个角色的话，就是这个火炭这个角色。其实我在买的时候的话，并不知道它是火炭，因为老版玩具的话呢，我是没有的。这个玩具老版本的话呢，是目标战士，就是这个 Target Master。目标战士的话呢，就是它的武器也可以变成小的机器人。因为我们知道，在这个87年、88年的时候，变形金刚的话呢，不单可以由人形变成一些载具或者是一些这个车型的形态，他们还有一些其他的设计，像这个头领战士 Headmaster 在胸部的话有这个能量的显示。目标战士的话呢，是他们的这个小武器的话也可以变成这个机器人啊，所以说这也是一个比较不错的系列。而火炭的话呢，它的英文名称的话呢是 Misfire。什么是 Misfire 呢？如果我们在国外修过车就知道啊， Misfire 的话就是这个汽车打不着火叫 Misfire。它这个小头或者说这个武器的话呢，叫做这个 aimless 就是这个没目标的意思。所以说的话呢，它在狂派里面的口碑的话，就是这个射击技巧极差。那么有这么一个说法，说让这个 Misfire 火炭去攻击天空，它也打不着天空，只能打到地面啊。这个是一个猪队友，绝对的。好的，那么这个角色的话呢，它就是这个泰坦回归系列。那么这是一个复刻产品，对老版的一个致敬和一个品质的提升。主要的话就是这个可玩性是极强的。那么我的话也是这个变形了很多次啊，非常的喜欢。据说老版玩具的话呢，是这个腰部的话非常容易折断，而这个版本的话其实是非常的结实的。我们先来看一下，那么它的配色的话呢，是一种微微带着紫色的这种紫粉色，非常有这个狂派这种妖气在里边。然后它的武器的话就是2把大枪，在人形的时候有2把大枪，我们可以拿下来看一看。这2把枪的话呢，是可以进行一个组合的，那么变成它的这个头部小人的一个座舱。好了，我们来看一下。首先啊，2把枪的话呢也是不一样的。那么我们这样来看一下吧。那么这个是这一面，然后翻过来有一些纹理的刻画。那么在人形的时候的话是拿我于手中进行火力倾泻，在这个飞机形态的时候的话呢，也是一个对外的一个火炮输出啊。这2个小座位的话呢，是可以把它拼接成一起，变成一个它的小头的座舱。我们把它这样的拼接起来，有这样的小孔，就像是这样。好的。那么这个地方呢，就是一个小座舱了。那么头部的话呢，还可以进行一个小变形啊，我们可以把它拿下来。首先这个面相的话呢，我觉得是刻画的是非常的不错的，也是致敬了老版本。那么可以进行一个小小的变形。那么变形之后的话呢，我们看一下这个小人的话呢，刻画的也不错啊。它的小胳膊的话呢，是可以进行这样的一个向前的移动的，这边也可以啊。腿部的话呢，有一个两段这么一个可动，也是不错的。小头可以进行一个再次的一个移动啊，就像是这样。好的。那么变成小人形态的时候的话呢，是可以坐在刚刚的这个座舱里面，那么进行一个搭载的，就像是这样。好了，我们把它现在放在边上，我们再把头部给它变形成这个小头的形态啊，要不然看起来实在是太诡异了。好，把它这个插放于这里。好了，我们来看一下。那么它的可动性的话呢是非常的不错的，头部的话呢可以进行这样的一个转动，没有问题。那么这个地方的话呢，可以进行一个大角度的一个平台啊。根部的话呢，可以进行这样的一个转动，然后可以进行一个曲肘。曲肘的话呢，是达到一个这样的一个角度90度。前方的手部的话呢，不能够转动，但是可以进行一个这样的一个左右的移动。在拿握枪支的时候的话呢，是可以摆出不同的造型来的。腰腹部的话呢，可以进行一个转动啊，真的是非常的不错。腿部进行一个平台，进行一个前踢，进行一个根部的转动。屈膝的话呢，也可以达到一个惊人的一个角度啊，就像是这样。然后它的足部的话呢，也可以调整一些这个姿势啊，所以说的话呢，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具有可玩性，可以摆出不同的造型来。好的，然后它的变形也是非常简单啊。其实我本身对这个新品玩具的话呢，不是特别的中意啊，就是因为他们的这个变形方式的话太复杂了，而这款的话呢是非常非常的简单的。我们来看一下，首先手部的话呢，给它这样的变回去啊，给它弯折回去，一个经典的变形的变形方式。然后的话，这个地方给它向下的这样的，这个地方有一个小卡槽啊，把它这个拿下来拉下来，这边的话也是这样。然后翅膀的话呢，可以进行一个这样的一个向下的联动，那么把它这样的往下拉一点，
然后在这个腰部的话，这个地方给它进行一个解锁，然后再把它进行一个下拉，就像是这样。腿部的话给它拉下来。好，足部的话呢，进行一个合臂之后的话呢，向上进行一个弯折到这个角度。两个腿部的话呢，可以进行再次的结合，这个地方有小的一个插孔，就像是这样。好的，然后的话呢，我们就要把这个腿部的话呢进行一个弯折了。在弯折的时候的话呢，先达到一个这样的角度啊，然后的话呢，把这个部分的话呢，跟这个地方进行一个水平的一个弯折。我们来看一下，一个小角度的需要有一个。好了，就像是这样，非常非常的简单。好的，然后的话呢，就要把这个地方有一个小揪，那么跟这个地方的话呢，进行一个插放结合。另外的话，就是在翅膀地方啊，我们待会儿再来结合翅膀啊。我们先把这个地方的话给它这样安插出去啊，就像是这样。好了，然后的话呢是这边，我们进行一个安插，在这个地方啊，有一点点的微微的这个紧实啊。好的，给它安插进去，在这里。这个的话呢是在这里。好了，好，那么翅膀的话呢，我们也微微的调整一下这个角度啊，那么其实可以让它这个与身躯的话呢是更加的这个紧密的这个结合到一起的，就像是这样。好的，那么后面基本已经变形完成了，然后我们再把这个地方进行一个向前的一个提拉，好了，那么这个的话是这个座舱盖可以给它微微的打开一点，因为如果给它完全闭合之后的话呢，就不太容易打开了。好，那么这个是座舱，座舱里面的话也有一点微微的这个面板的刻画，是有一点点的小细节，并不是空无一物的。还有这个座舱的细节啊。好，小人以坐姿的形态的话呢，是坐在里面进行一个驾驶，就像是这样，我们把它放到里面去啊。好了，就像是这样。然后舱盖的话呢，把它这个进行一个合上啊。好的，那么这个的话就是这个飞机的形态了。那么飞机形态的话，还有这个两个火力输出，就是这两把枪啊。这两把枪的话呢，我们要把它放于这个肩膀的旁边，那么进行一个额外的一个火力输出，就像是这样啊。如果没有枪的话呢，其实这个是丧失了很多的这个威猛的这个身形的啊。好的，我们来看一下，就像是这样一个非常酷的一架这个赛博坦星球的一个飞机的形态，那么也有点像这种就是超音速的这个飞机啊。好的，我们来看一下美型度的话呢，我是非常非常的喜欢的。好，即便是下方的话，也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隐藏啊。那么除了这个胯部的话呢，有一点点，但是的话，我们也可以把这个足部的话微微的向前提一点。好的，那么这个的话呢，就是这个火炭的飞机的形态，非常的小巧，非常的适合拿过来进行在一个手工的一个把玩。好，我们这节测评，那这个的话是我们新系列的一个首刊的一个玩具介绍，就是火炭 Misfire， 还有它的这个小机器人，就是这个 Aimless。那么如果大家喜欢这个你这个交流目标的话是这个100期的新玩具的存在，我们下期见 ，See you next time。